今天证监会官网更新了多则行政处罚决定和一份市场进入决定，其中两份处罚决定和一份市场进入决定都与秦上股份有关。针对中石投资及其高管等人的行政处罚决定书显示，在秦上股份收购北京凹凸教育和长沙思齐教育的过程中，中石投资的赵云浩等人为内幕信息知情人，在内幕信息未公开期间买入秦上股份，交易金额达 3.37 亿元，最终被证监会分别处以20到60万元的罚款。针对秦上股份及其高管等人的行政处罚决定书显示，秦上股份与成都七中实验学校签订收购及投资一项书后，未及时披露该信息，最终被证监会分别处以10到60万元的罚款。不仅如此，火山君也注意到因数此信息披露违法违规，证监会作出对秦上股份实控人李旭亮和时任财务部投资总监胡全根分别采取终身证券市场进入和五年证券市场进入的措施决定。中植投资内幕交易秦上股份在2016年下半年作为电子元件板块一员的东莞秦上光电股份有限公司，以下简称秦上股份，对教育机构表现出极大的兴趣。2016年9月5日，秦上股份财务部投资总监胡某跟批准秦上股份收购凹凸教育的保密协议。同日，秦上股份、凹凸教育、中植投资发展北京有限公司（以下简称中植投资）成立收购工作组。2017年1月21日，秦上股份公告了增资收购备忘录。2017年9月23日，凹凸教育董事长张某微向思齐教育董事长李某表示秦上股份愿意整体收购凹凸教育和思齐教育，李某表示同意合作，并授权张某为全权负责洽谈。2016年10月9日，胡某跟和张某微分别告诉中植投资董事总经理赵云浩，秦上股份收购思齐教育基本达成合作意向。2017年1月19日，秦上股份与思齐教育签署增资收购备忘录。2016年10月25日至12月12日，中植投资使用自己全资子公司淳安鼎泰、珠海星展、湖州宏康的证券账户买入秦上股份 3125.84 万股，交易金额达 3.37 亿元。相关交易指令由时任董事长李轩下达，由杨继和中植投资董事长助理胡某操作，在中植投资交易室下单交易。截至证监会调查时，中植投资尚未卖出前述股票。图片源自视觉中国。鉴于上述对秦上股份的内幕交易，证监会决定责令中植投资依法处理非法持有的证券，并处以60万元罚款，对李轩给予警告，并处以30万元罚款，对赵云浩、杨继给予警告，并分别处以20万元罚款。作为秦上股份收购项目工作组的成员和内幕知情人，中植投资在内幕信息未公开期间，利用自己子公司的证券账户大额买入秦上股份的股票和行为，受到了应得的处罚。火山君注意到，上月末，证监会表示，上市公司内部人及其利益相关方利用信息优势进行内幕交易，其行为严重破坏了公平公正的市场秩序，损害广大中小投资者的合法权益，必须严厉打击。秦上股份信息披露违规和上述中植投资内幕交易一样的是，秦上股份及其高管等人收到行政处罚决定书，也是缘起秦上股份对教育机构的收购，经前期沟通商谈。2016年9月30日，秦上股份与成都高达就收购成都七中实验学校签署收购及投资意向书，以下简称16年意向书。在实控人李旭亮认可下，财务部投资总监胡玄根在16年意向书上签名，并加盖秦上股份公章，但秦上股份并未及时披露，并于2017年2月17日再次签订了与16年意向书主要内容基本一致的收购及投资意向书，以下简称17年意向书。
该意向书由时任秦尚股份董事长陈永红签字，并加该秦尚股份公章。秦尚股份于2017年3月11日披露公司拟收购成都高达，从而间接收购成都西中实验学校。4月22日才披露趁于2月17日与成都高达签订了17年意向书等事宜。图片源自视觉中国，鉴于秦尚股份李旭亮、胡全根、陈永红亦尚未及时披露信息和直接责任人员未充分尽责，证监会作出如下决定，对秦尚股份责令改正，给予警告，并处以60万元罚款，对胡全根给予警告，并处以30万元罚款，对陈永红给予警告，并处以10万元罚款，对李旭亮给予警告，并处以60万元罚款。除了对公司和相关责任人的行政处罚，由于李旭亮曾先后于2014和2015年作为秦尚股份信息披露违法行为直接负责的主管人员，被广东证监局给予警告，并分别罚款20万元和30万元。胡全根曾于2015年作为秦尚股份信息披露违法行为的其他直接责任人员，被广东证监局给予警告并罚款10万元。证监会作出对秦尚股份的失控人李旭亮和时任财务部投资总监胡全根分别采取中深证券市场进入措施和五年证券市场进入的措施决定，投资有风险，独立判断很重要，本文仅供参考，不构成买卖依据，据此入市风险自担。